匪在光天化日下前后包抄，持着八冷刀和斧头抢劫网卖电商。这种触目惊心的劫案星期一早上发生在马来西亚柔佛伊斯干达公主城的一座公寓。流传的网络画面显示，劫匪在公寓大厅门前用两辆轿车前后包抄事主的轿车后，三人手持八冷刀和斧头，不仅强行打开车门，更不断挥舞着武器砸向受害者和他的轿车。期间，男子奋力反抗，猛踩油门撞开前方轿车，不料车子抛锚，无法成功逃脱。这时，黑白轿车再度加攻围堵事主，其中一人更趁机撬开轿车后座，抢走一个装有10,000令吉现金的袋子后，便与团伙逃离现场。伊斯干达公主城警方星期三发文告证实，警方在事后不到24小时先后逮捕两名年龄分别为41岁和42岁的印裔男子，其中一人有犯罪前科。警方获准严扣两名男子到18号，并援引刑事法典第395、397劫火抢劫条文下调查此案，同时还在追踪另一名党羽的下落。至于事主则蒙受头部受伤，送院治疗后情况稳定，并已经出院。